我是郑国凤。一年多来我很想你，我就是你到了什么程度，就是处于一种痴呆的状态。然后郑老师应该来说也是我们的月老了，媒人了。啊，我说他也是您介绍的。观众如果认可我，喜欢我的艺术，就是对我最大的奖赏。我也非常喜欢他这句话，因为他喜欢我们观众，我们观众也喜欢他。南北北我自北京去口为他一片地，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名家名段任你点，我是陶海。在我们的节目当中呢，除了一如既往的为您呈现各大剧种的经典唱段之外呢，还有我们请来戏曲界的名家及新秀。最为重要的是你要写点播信给我，播什么样的名段请什么样的名家都由您做主。那么今天呢，我们为您特别请到的是大家非常熟悉的著名越剧演员郑国凤。你好，你好，好久不见啊。先给我们的观众朋友打一个招呼好吗？观众朋友你们好，我是郑国凤。一年多来我很想你们。观众也很想念您。对对对，今天呢我们也来了两位这个信谊朋友啊，他们也都是这个郑国凤的铁杆粉丝啊，应该怎么说。那么这位呢是平平。大家好。好，别看平平呢就看年龄也不大，实际上呢他是一位这个教师啊。能打听一下你是教什么科目的吗？我是教语文的。语文老师。果然是心理脱俗啊。谢谢。那么还有一位姓名朋友呢，是我们的胡阿姨。胡阿姨你好。啊，胡阿姨大家好。胡阿姨是从事什么工作的？我现在已经退休了。那您真是非常年轻啊。谢谢。看越剧的结果吧。对，看越剧的人都是年轻的。年轻的。原来是这样。对，我知道的这个胡阿姨和平平呢都是国凤的铁杆戏迷啊。迷到什么程度？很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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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到说不出话来的程度。对的对的，我每次看到郑国凤的时候，我每次就是要在后台看到他。有一次我到后台去嘛，然后看到郑国凤在化妆，然后我迷到什么程度，比如说如果说我心中应该是久久仰慕的演员吧，一般我会上去跟他打一个招呼啊。对的对的对的，但是我就是迷到了什么程度，就是处于一种痴呆的状态，就是远远的看着他，然后整个化妆过程大概半个小时。那胡阿姨呢？听说你们一家子全是戏迷啊。对，我们一家从我那个老父亲77岁今年，一直到我下面那个小子女10几岁小学生，对那个郑国凤老师的戏都非常非常的痴迷。我老父亲非常喜欢听那个就是郑国凤老师演的那段盘夫那段戏曲。他是这个徐元老师早年也是经常演盘夫这个戏啊。对对对，那国凤是跟老师学的这个戏啊。对对对，我是82年。82年那么早。对对对，一进戏校那个时候还17岁。我第一个戏初学的戏就是盘夫。他说是打底的，我们有个戏校的老师他说这个戏是绝对给演员一种基础的打底。这个时候呢也是学第一个徐老师的一个戏盘夫。对，当时学的就是徐派的。对，徐派。那老师的亲传加上这个郑国凤自身的努力，所以这个戏使得很多的观众都特别的喜欢，尤其是您的父亲。那下面就我父亲点播就郑国凤老师主演的这段盘夫选段。好好，没问题。难道是要联姻？
投资四进院两次功，他把本期股份为量啊，官人啊，一年家一大天下
国子，你我难争啊，更啊年少。如果你官子高年子，女子曾立红帐到眼下，心思城里城外呀，成本恩赐。啊哟
妹妹非常喜欢郑国凤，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接触到郑国凤的唱段？我们小时候读小学，一两年级的时候，我有一次在电视里面看到那个播放郑老师的宰相嫁妾，好像是这个。宰相嫁妾好像是在无锡。对对对，还不是在上海拍的戏啊。对对对，那可是八几年的事情。对对对，就是无锡越剧团期间的郑国凤主演的一部大戏。然后我就马上就被里面的那个小生给迷住了，他们就痴迷到现在，越迷越痴，越痴越迷。所以应该来说是电影档很长了。对，只要是郑国凤的戏，你就对的看不厌啊。对的对的。那胡阿姨呢？轮到您了。我看到他第一部就是蝴蝶梦，那是一部新戏啊。对，我就从他这个戏里面他演的这个庄周跟楚王孙这两个人物深深打动我。我觉得他演的非常的生动，这两个人物是截然相反的。对，但是他演的非常好，同样一个人他来演两种角色，他就把它分明的非常清楚，所以我们看到说哎非常投入，然后呢被里面的剧情啊什么全部都会打动，他在台上笑我们会跟着他笑，他在里面背我们会跟着背，他演的那些什么眼神啊动作，特别是到最后的时候，有一段就是说他跟那个庄周啊，就是说已经是假扮成楚王孙的时候，跟那个王志平老师两个人在唱的那一段，对，算是自然是大道理那一段，哇，我真的是非常欣赏非常喜欢他那个手啊，把那个王志平老师那个手那个就是田秀那个手啊推出去的时候，叫妈妈妈妈妈妈移过去，我觉得这是动作做得非常到位，而且是贴着他的耳朵，很慢慢说，对，任何这样的感觉，就是说，真的我看到非常满意。这个提到徐派的就不得不提一部戏，就是《红楼梦》。那我也注意到有很多的观众啊，就开始注意到郑国凤的是从这个大剧院版的这个精装版的这个《红楼梦》开始的，对吧？对对对。这个《红楼梦》呢，我也很荣幸哈，参加了第二组这个大剧院的演绎。那么在这个《红楼梦》演绎当中呢，也是比较艰苦的，就是说我们因为我们有三组演员要对对对，那么就是说大家都要自己在私下去努力多用功，对，多去下功夫。那在这个排练过程当中，徐老师肯定是几次都会亲自到现场来，对对对，他也会去对他也去排练当中也会去给我们辅导啊。其实他也很忙，他辅导第一组我们也去看，对，第三组我作为第二组的演员贾宝玉的话我也要去看，对，那么自己呢再去领会一点，那么再去自己去怎么说了，就自己去下点苦功夫吧。这个场面的话也是一种竞争，大家就是希望观众能够认可，比方说能体现得好一点。那我今天就想在这里点播那个郑老师他大剧院版的那个《红楼梦》，然后呢同时也想点一下就是徐派的创始人徐玉兰老师他的电影《红楼梦》。哎，这大家换了吧，好，你给他们个底，别人就会落地呀。哎，他不想要叫他放心了吧，好，拿去拿去，把这个我房子放心了吧。哎，给你叫他拿去啊，这我放在原来的住地，谁也不行，拿来。好，想这样子好，老人愁不住。今天我背地也要给他一个大官，四大宝天庭英子，难得西厢的苗子啊。
好妈妈，就立刻告诉他，你好歹都不要告诉谁。
欢笑。国父，我也知道你现在呢，这个真的是在越剧迷当中啊，人气非常旺啊。那每次面对这么多这个观众的热爱的时候，作为一个演员来说，是不是很激动？我认为这是做演员真的很幸福的那一刻，那种感觉哈。作为演员，也许就是说，有很多演员没有像我们这样体会到那种感受吧。好，能感觉到郑国富还是对自己的这个热爱自己的戏迷啊，非常非常的重视哈。如果我们来听一听我们戏迷朋友是怎么谈讲自己心目当中的名角的，你会更加的激动哈。因为我是从七八岁开始就喜欢郑老师了嘛。七八岁就开始喜欢郑老师。然后非常非常喜欢，喜欢现在将近要十七八年了，非常喜欢。不仅我个人喜欢郑老师，后来呢，连我现在的先生呢也非常的喜欢郑老师。我为什么？因为我就是五月份刚刚结婚，今年五月份刚刚结婚。然后郑老师应该来说也是我们的月老了，媒人了。啊，不是他，他不是您介绍的，我还是第一次自己。不知道我怎么回事，你来说说。应该来说，这个媒人和月老在现在啊，应该来说是不常见的名词了。对啊。其实呢，我跟我先生那个时候，我们谈恋爱的时候，在大学谈恋爱的时候，那么那个时候会，女孩子在大学可能会收到很多礼物。然后那个时候，我先生送了我一盘郑老师的《蝴蝶梦》的 VCD 啊，是吗？真会送啊！真的真的。然后我很激动，因为从来没有人送过我越剧的 VCD。对啊，像我们他事先是不是
调查过你，说明他很懂他，啊、知道吗？因为有一天我收到一份礼物，就是我现在先生送给我，这是一盘粤剧的《蝴蝶梦》，是郑老师主演的、然后我就很感动的，因为从来没有人送过我这样的礼物，然后就决定此生非他不嫁。这个事情不错，是也是第一次听说吧？对，第一次，因为他本人也是今天我演播室来第一次看，第一次看到他，对，做之前要是做了人家的月老，哎，对，还有这个故事也是第一次听到，是那一天就你男朋友，现在是你老公，请我吃饭，我又在一个是，这是谢梅的吧？之前好像跟这个国秀还挺熟悉的啊。第一眼老师给我的印象就是说非常的平易近人，而且很随和，好像说没有明星的架子，对我们又非常热情。到最后我们就跟他一起聊他的艺术啊，他就跟我们讲他怎么创造这些人物啊，怎么塑造这些人物啊，我们就谈对他那个看他的戏的一些感受啊，什么东西这样一聊，聊到最后的时候，我就想。想了很久，我就讲，我说老师能给我签个字吗？可以呀、他很自然说可以呀、然后我赶快就把我自己买的那本就是说粤剧名家艺术生涯那本书嘛，厚厚那本书拿来翻到他的那一张，叫他给我签字。签完了以后，我又提出一个要求，我说郑老师，我们能合个影吗？可以呀、哎呀，我这时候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高兴，很激动。然后我们请到我们几个人就坐在一起跟他合影的。那今天这个照片我也带过来，我母亲今年已经73岁了。那个谁，我母亲到现在还是非常激动、非常感动的，就是说郑国凤老师的一只手轻轻地搭在他的肩膀上，就像对待自己的老人一样。这个使我母亲非常非常的感动。今年3月份的时候，我又从福建回来了。回来了以后，我说很久没跟郑老师碰面了，那我说再去看望一下老师。我又到了他家里，那他这张新的专辑出来了，出来了以后，我说我自己已经买了一张，我母亲也托我买一张。那郑老师就说：“哎，我这里有，送他一张。”哎，我心里又是一惊，哎，老师怎么那么好？哦，又送我一张碟子，他还跟我讲，我帮你签个名字吧。哇，我非常感动。后来给了我妈妈，我妈妈就把这张碟子很像珍品一样的一直藏在那边。然后听的时候嘛，都是听我那张，他这张就拿，我拿出来，这一张就作为珍藏的。对，我们还有一张用去听，因为这张上面有郑国凤老师的签名。是是是，我们也很舍不得听他。经过这个胡阿姨的描述之后啊，真的是喜事感动两个字可以了得。那么对于感动来说，我觉得首先一个感动就是戏里面这么热爱郑国凤，那另外呢，有一点让我特别感动，就是说郑国凤对自己的戏迷真的是很好。就是说，我休息这段时间里面，其实我也很想关注他们的。就是这位有一位观众这样来关心我，对吧？这样来关注我，我不管怎么样，我认为他们这份心，我应该还他们这份情谊。就是说，我会拿起电话跟他们来沟通一下。我觉得国凤不使用了"情谊"这两个字，我觉得不仅仅是别人喜欢你，因为他们喜欢粤剧，真的喜欢粤剧。也许就是说，我在这段时间休息，在家里这段时间，有很多观众在希望我早一点见面跟他们，对吧？在舞台上面去表现，有更多的人物被他们看到。就是说，在舞台上，在粤剧舞台上这样子的感觉，真的是很少很少那种，就是说观众这么喜欢你那种，绝对是好像对于演员来说，这种对这种也是难能可贵的。哎，对对对，难得，真的难得，真的很难得。对对对，没有感觉到这个国凤在讲这几句话的时候特别的真诚。因为我也记得国凤老师说一句话，我到现在记得很清楚。他是这么说的，他说我不在乎拿个什么大奖，我只在乎观众对我的评价。观众如果认可我，喜欢我的艺术，就是对我最大的奖赏。我也非常喜欢他这句话，因为他喜欢我们观众，我们观众也喜欢他，他心中有观众，我们观众心中有他。胡阿姨呢，是因为《蝴蝶梦》这个戏和郑国凤结缘，就是说一看他第一个戏就是《蝴蝶梦》，我们的评评不用说了，因为《蝴蝶梦》的一张这个碟片啊，周边画的那个结了情境之好，决定自己的终身大事。
所以很理所当然的，我当然希望能够点播那个曾国栋老师在蝴蝶梦当中的精彩的片段，不仅送给我，也送给我的先生，谢谢。你这错了，娘子。你疯了，
一动一个眼神我都非常欣赏。嗯，有的时候碟片买来不是说看过他一遍以后哎，我懂得了我就不看了，我现在就在欣赏。嗯，我们来听了这种他的这个唱腔就被他带到这边去，就像我听了他那个北帝王那段生离死别伤怀抱，跟那个可怜天下父母亲这两个唱段，我也跟郑国郑国松老师说过，我说我听了你这两个唱段心里非常酸楚。这个戏啊也是徐派唱腔的一个高峰，我还听说就是说你为了就是说学唱这些唱段，学这个空调这出戏，而且还登门亲自向这个徐玉兰老师求访。对对，那次是我们去香港演出，就是比较急的。那么好了，我跟老师打了个电话，我说哎，一个是衣服也没有，是我借给你，真的是蛮感动的啊。那么好像他也身体不是太舒服，那个时候他说那怎么办呢，我说那怎么办，我这里也没有地方可以去排。他是到我家里来十楼，对吧，我儿子这个房间，我家阿姨拍点打扫清爽，对吧，你明天就过来。他说我来准备一下，真的第二天我去了，真的一点动作都不会傻的，一点点那种手足都不会那个，就是说他真的是啊，完美的不得了，炉火纯青。对，他每一个动作每一个细小的，哪怕你一点点音符那边，他也有那个动作去填满的。我们徐老师真的是就是说怎么说呢，他是大将，我就希望你提了眼我徐派的东西，徐派的艺术，他就是希望你发扬光大。我怎么样，对，一点保留都没有。观众得到你的签名照呢是观众之所幸，那你能得到这个老师的这样亲传的是无所不幸啊。那我好想看一下郑老师在北帝王里面的精彩表演。好，一定满足你的要求。在金山大会东，可闻天宝家臣谁呀，你测试历经你命中，你的这次把病痛回国也敢叹错哦
江山难为秀
想起你是名家，想点每段名段都由您做主。这里是名家名段任你点，我是陶海。我们今天节目呢马上就要结束了，再次感谢我们的嘉宾郑国凤以及两位那么可爱的戏迷朋友，谢谢你们的到来啊！那么我们跟我们的观众朋友说一声再见，好吗？再见。